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亮君老师。我们今天要来看的课程内容是数与式这个单元中的绝对值的不等式。那我们先做一下说明，也就是在分段讨论绝对值内正负的原则，我们可以得到以下的结果，也就是当 f of x 的绝对值小于 a 的时候，我们去掉绝对值，可以得到 f of x 它在负 k 还有 k 之间。那么如果 f of x 的绝对值大于 k 的时候，去掉绝对值后，我们可以得到 f of x 大于 k， 或者是 f of x 小于负 k。 那我们来说明一下，如果 f of x 大于等于0，那么 f of x 的绝对值小于 k， 那就可以推得 f of x 小于 k， 也就是 f of x 会大于等于0小于 k。 而若是 f of x 小于0的话，那么 f of x 的绝对值小于 k， 也就可以推得 f of x 大于负 k 小于0。于是我们就可以经过整理后得到 f of x 介在负 k 还有 k 之间。那我们再看下一个说明，如果 f of x 大于等于0的时候，那么 f of x 的绝对值大于 k， 那么就可以推得 f of x 是大于 k 的。而若是 f of x 小于0，而 f of x 的绝对值大于 k 的时候，那我们经过整理就会得到 f of x 小于负 k， 因此我们就会有 f of x 大于 k 或者是 f of x 小于负 k 这样的结果。好，那我们从例子当中来体会一下，当 x 减2的绝对值小于等于3，那么 x 的范围呢？我们可以先去掉绝对值，就可以知道 x 减2会大于等于负3，小于等于3。等量加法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得到 x 会大于等于负1，小于等于5。那么我们可以从绝对值的几何意义上面来看，也就是 x 减2的绝对值小于等于3，也就是以2为中心，找出距离小于等于3的范围，那么也就是会落在负1还有5之间，也就是负1小于等于 x 小于等于5。接着我们再来试看看下一个例子，2x 减2的绝对值大于3，那么 x 的范围我们可以怎么找呢？首先我们先同除以2，可以得到 x 减1的绝对值大于2/3。那么我们直接从绝对值的几何意义来做说明，也就是可以是以1为中心，找出距离是大于2/3的范围。所以我们现在要找大于2/3，1往左2/3是点是负2/1，而往右2/3是2/5。因此我们现在的范围也就是 x 大于2/5，或者是 x 小于负2/1。那在这里同学要留意一下，由于没有等号，所以我们在负2/1还有2/5这两个点画的是空心的圈圈。好，那我们接着再来看到第三个例子，如果1小于等于 x 减2的绝对值小于3，那么 x 的范围要怎么找呢？如图可以看到，我们以2为中心，分别为往左和往右一单位，所以得到了1和3的位置。接着由于要小于3，所以我们又从2往左和往右3单位，分别得到了负1和5的点。那么由于我们 x 减2的绝对值要大于等于1，而且要小于3，所以我们现在的范围也就是在负1、1还有3、5之间。
那同学们就可以从图里面发现，由于不包含负一，所以负一的点是空心的，而包含一，所以一的点是实心的。那由于包含三，所以三这个点是实心的，不包含五，所以五这个点是空心的。所以我们的答案也就是负一小于 x 小于等于一，或者是三小于等于 x 小于五。所以我们从图形就可以很容易的找到了答案。好，接着我们来看到下一个练习。当三小于等于二 x 加一的绝对值小于九，那么 x 的范围我们要怎么找呢？来看到第一个方法，也就是讨论绝对值里面的正负情形，也就是当如果二 x 加一大于等于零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直接去掉绝对值。那在经由化简后，就得到了一小于等于 x 小于四。那么由于前提二 x 加一是大于等于零的，所以我们也需要满足 x 大于等于负二分之一，还有一小于等于 x 小于四。所以这个范围我们就得到了一小于等于 x 小于四。而再来讨论，若是二 x 加一小于零的时候，那么去掉绝对值要加负号，所以会改写为三小于等于负的括号二 x 加一小于九，化简后得到负五小于 x 小于等于负二。那么我们也必须要满足一开始的条件，二 x 加一小于零，所以有 x 小于负二分之一，还有负五小于 x 小于等于负二。那么整理后可以得到负五小于 x 小于等于负二。因此在这个题目里面， x 的范围有两段，分别是一小于等于 x 小于四，或者是负五小于 x 小于等于负二。接着那我们来看到解法二，我们可以先同除二后得到二分之三小于等于 x 减括号负二分之一的绝对值小于二分之九。所以可以从绝对值的几何意义上面来看，我们现在要找的是和负二分之一这个点的距离要大于等于二分之三，所以找到了负二还有一的位置，以及要小于二分之九的地方，也就是找到了负五还有四这个位置。因此我们就可以找到了两个区间，也就是在负五还有负二之间，以及一和四之间。可是同学在写答案的时候要注意有没有等号哦。所以因此我们就可以从画图得到这个题目的解范围是一小于等于 x 小于四，或者是负五小于 x 小于等于负二。好，接着那我们来看一个练习。假设 AB 均为实数， AX 加一的绝对值小于等于 B 的解为负五小于等于 X 小于等于13。那我们来求看看 AB 的值是多少呢？首先我们可以先去掉绝对值之后，改写为负 B 小于等于 AX 加一小于等于 B。 等量减法后得到负 b 减一小于等于 ax 小于等于 b 减一。可是这时候如果要同除 a 的话，我们就必须要来讨论 a 是大于零还有 a 是小于零的状况了。因此这样子的过程实在是太复杂了，所以因此我们就试看看从图形来判断。首先先列出了负五还有十三的位置，那么由于范围是在负五到十三之间，所以我们可以先找到负五和十三的中点，也就是相加除以二得到了四这个位置。那么我们就可以改写为
x 减4的绝对值小于等于9，也就是负5和13这两个点到4的距离是9，所以 x 减4的绝对值小于等于9。那么又由于我们现在绝对值里面需要是加1，所以呢我们就先把绝对值里面 x 减4乘以负1，得到了负 x 加4的绝对值小于等于9。那么又由于题目中的绝对值内常数项是1，那我们现在是4，所以我们再同乘以四分之一，因此就得到了负四分之一 x 加1的绝对值小于等于四分之九，因此我们就可以知道 a 是负四分之一， b 是四分之九。这样子有没有比刚刚的做法来得容易多了呢？因此绝对值的几何意义对同学们来说是非常重要的概念哦。好，那我们今天这个单元就介绍到这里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